一直看我啊？奇怪。我的。不好意思。红色，爱情的魔力。对，什么事？好，我先不跟你讲，我有事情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哎，喝多水。都那么久的事情了，你还记得啊？今天我生日，陪我过生日吧。不会这么巧吧？拜托了，好不好嘛？好吧，小心最大。好，走吧。没想到爱情真的来了。嗯，行啦。嗯，好香哦。好看吗？嗯。好吗？嗯，喝啊。否则，嗯，等一下就可以知道。喂，我今天要加班了，不能陪你了，拜拜。喂，你下班啦？哦，走吧，陪我吃饭吧。咦，怎么？你们不是要去庆生？他又要加班了。你男朋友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？那么大牌。没关系，我陪你过生日，我们去吃乳狮葵。好啊。嗯，走吧。老公，你看，医生说我怀孕嘞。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。你看 ，baby 的照片。在哪？在哪？就这个啊，这个黑点点。你喜欢男生还是女生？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很好，很好。Honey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是谁啊？干嘛抓着我老公？老公，他们是谁啊？他们是老公。Honey，这是什么？妈妈手册。加班，我好傻。贱人。既然爱情无法回头，别再逗留，让你快乐是我放手的理
为是我不够好，原来我才是多余的。等我一下，等我哦。这瓶水给你，你知道为什么我每次都要给你黄色的水吗？因为它代表快乐，你不是多余的，只要你愿意，我都是你专属。我会给你永远的快乐。爱是什么？热烈的、温馨的、期盼的，还是祝福的？陪伴你的是个什么样的爱？我的答案是 yes， 我要跟你在一起。我会在往后的每一天都拍一张照片，记录着我爱你。靠近你就觉得安心，因为你那双爱笑眼睛。Darling， 我想告诉你，其实我